过年当要无用川围炉菜，毋过伫咧大埔市是有一个都市赛，伊的火鼎、人绳全部拢去互人偷搬去，无法度主正做生意。警方落尾又找到一个嫌犯，讲伊掠准这人绳是无爱伫啊，才会捡去回收卖96块。但即嘛，这个嫌犯阁判一条窃盗的罪名。香港港的红肉是年菜重点的菜路之一，嘛是台北东区一间私人厨房的招牌。这间店标着拢是真出名的人的签名。今年因卖年菜，早就去互人客注文了。想袂到都市甲人绳、甲快速路顶顶的物件，放伫灶骹后壁的空地啊。1月27透早准备要来款了，所发现这物件拢拍无去。超级担心的，就是整个出餐完全都是很担心没办法出，因为我们当天下午就有大概60几组至90组的那个客人要取餐，对，那我们当下都是很紧张啊，都是赶快报警。因为烦恼袂赴传年菜，对人客无法度交代，这个导致随报案。警方调监视器，发现一个查某人为空地啊，甲人绳甲快速路用奥多摆载去，后来有找到这个人，因那人绳甲快速路嘛有找回来。这次是因为做年菜的部分啊，所以才承租这一些做外汇的器具。所以那我们本身是主要都是在那个店家里面作业这样。第一次遇到啊，对啊，第1年在这边办那种类似外汇这样子，整个就是很傻眼。警方迅速调阅监视器画面，在1小时内循线查缉良性窃嫌到案说明，并查扣餐厅遭窃的大型蒸笼与快速炉。警方侦讯的时阵，这个查某人讲，伊就是这个人绳甲快速炉是要回收的物件，才会甲搬走，拢总卖96块。不过嘛，因为安尼，防以窃盗罪移送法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